把酒拿过来。哎，不要碰倒了。好，没关系，拿着好了。卢老师。卢老师。你看他突然睡醒了，你是刚刚是你喝多了。卢老师。三老师。握个手。没有来的应该都这样子。哎，在这里的人知道这个的梗是什么？不要，我们开唱了。真的吗？卢老师来个酒杯。开唱。这是话筒，所以已经在录了是吗？对，已经在录了。对啊。One two three。要不要介绍？One two three。问你妹啊！问你妹啊！好，这是我们录了第三次的摩登少年。是第三、第四次？第四次吗？不知道。Anyway， 这是我们必须表演的曲。对，每次都必须演。对。我见过这首歌的主唱军，但是当时我还不知道他是主唱军。他见到楼下就跟我说，哎，刚刚见到那个是不是那个团的主唱军？就没有要到签名，也没有要到。我有要到签名。好了，开始了，真是烦死了。One, two, three, four。最好是睁大眼看着那个自尊心脏有没有继续跳动。整理好了头发，云南方不想离开，不想离开自私，不想说服自己。他就是这样，他就是漂亮，他就是这样，没有什么好说。他就是这样，喜欢只要不违约，也喜欢某堂的蹦蹦蹦。抱紧彼此取暖的时候，记得忘记他，忘记记得了他。摩登少年他说，他说爱的时候是无心之过。虽然他从不喝酒，只是漫无目的的离开。他就是这样，他就是好人，他就是这样，没有什么好说。他就是这样，喜欢这摇滚乐，也喜欢某堂的蹦蹦蹦。安静。毁灭了，一切就毁灭了。